拜拜拜拜拜拜拜。我们去马尔代夫了，蘑菇留给朋友们自行入住，要住得开心哦。到了啊！你俩真的很像那个过年回家了。哦，修狗。哎，我待会儿带着你去接几个傻子，好不好？出来吧，别藏了，好吧？为什么没有被褥被套啊？现在啥没有？蘑菇屋现在有的财产就是这一辆三轮车。完了！要问米饭哪里搞？随便，卖只鸡去换点钱。那是在吃饭吗？不是，整一口，整一口在干活，打包回去。这个哪个朋友可以帮我切一块呀？不可以是吧？不可以这样的。对，我能想到。最可怜的是，就是和你一起刨地。他下了个蛋。好，下出了一个蛋，拿着呀。是不是快乐男生里面的快乐超级男生？这张是最简单的西红柿炒鸡蛋。为大叔鼓掌。哎，你说以后我们这个老了以后啊，但是如果说我们几个聚在一起也能过，一辈子其实蛮短的。阡陌交通，鸡犬相闻。谁呀？陶渊明。对，在这种时候，我们没有线索要思考，没有线索要演，有点空虚。来吧。